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4月12日，诗篇119篇6节到7节安尼讲：我重视你一切的诫命，未至到失败见效。我学习你公正的判断，我要诚心感谢你。三角来祈祷，袂互阮至到失败见效的天父，愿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天地万有的主，天宣布你的荣耀，强强传扬你的作为。主啊！你的律法完全，互人得到新的快乐。你的命令可靠，互无知识的人得到智慧。主啊！你的教示正直，为互人的心欢喜。你的命令清洁，为互人的目睭光明。主啊！愿意爱你的话语，愿欢喜来尊叹。主啊！你的话是阮脚前的灯，路上的光。我们因为你的话来得到我。主啊！愿重视你一切的诫命，未至到失败见效。愿学习你公正的判断，愿要诚心感谢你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